恃强连勇，战江湖。新社，这是我的老窝子，必须要来站它一站啊！东南西北走个遍，才发现我们新社几个最。第一呢，走最远的路，从那远处江堤下面一直到这里，行程是很远的啊。然后呢，是最差的舆情，只要江里涨点水啊，从早上到晚上轮番上阵，但是动不动就是空军啊。现在你看，大家没一个上鱼的。但是我们新社的钓友啊，这个斗志是最强的。你看大家抛竿，多么的有频率啊，整齐划一，斗志昂扬。亲爱的钓友们啊，听我说一句啊，今天我们这个恃强连勇战江湖的活动在新社开始了啊！每个参与的钓友可以到我这里来领2包恃强连勇2袋。然后钓到鱼了之后呢，每一条鱼再奖励2包。另外，今天单尾大奖1根杆子，然后总重最多的，除了拿到1根杆子的奖励，还有我们全能钓手的直通卡。好，欢迎大家参与，快来领饵料，自己拿2包。好，谢谢刘老师。哎，不客气，自己拿。哎，老易啊，老易的我必须亲手送上。老易是我们新社的战神。大家猜猜多大年纪了？70了啊！战神啊，天天在新社从早到晚，一点都不输我们这种18岁的年轻小伙子嘞。好嘞，我也领2包。走，小易，我们去开竿，开炮啊！钓友们啊，不跑频率，江里的鱼不进来呀。我们这个地方真的是环境很艰苦的啊，非要涨点水呀，才鱼可能进来。退水的时候呢，这个地方呢，底下都是干的，得加油抛啊！远处上鱼的呢，嘿嘿，看到没有？第1根杆子弯起来了，等着他过来称鱼啊！怎么称呼啊？尊姓大名呢？刘什么？刘赛。你看看多大？3.75，恭喜，奖2包饵料。加油啊！好，给你记录了。8.5。看看我们新社的鱼多难钓了，中午了还是那2条鱼啊！又一个钓友嘞来鱼了嘞！这是毛上来的还是正口啊？钓上来的。不可能哦！这么小的小鲢鳙钓正口多难呢？这个不用称一下，那称一下，称一下。也有半斤呢，就是没给钓的。来，恭喜你啊！哦，谢谢。这个鱼真难钓，是难钓，确实难钓。但是我建议嘛，这条鱼啊，赶紧去放了吧，放了，等它长大啊。好，赶紧去放了它。好，谢谢啊。还不跑啊？哦吼，还不跑啊？是鲢鳙还是什么鱼啊？鲤鱼啊，也是恃强连勇钓起来的。你的漂嘞猛干了。钓个鲤鱼，把它抄起来给我们看看。那个支援的钓友来了，帮他抄一下喽。哎，可以，哎，这条鱼呢不参与我们今天的这个成绩的评比啊，但是也可以去领1包饵料，好吧？啊，这鲤鱼5、6斤呢。啊，这边的鲤鱼啊是个特色黄肉鲤鱼，其实味道特别鲜美，正口啊。顶住，哎，别拖，别拖。好艰难的鱼情啊！这个鱼啊，我们看到了啊，这又是一个稀奇品种了。在这个新社这么多年钓鱼啊，我是第一次见到翘嘴。你看，在江里，在新社的用我们的恃强连勇钓个翘嘴啊，真不错！哎呀，快去领饵料！亲爱的钓友们啊，6点了，有口没口都是一天啊！今天活动结束了，哎，早点回去吃晚饭啊！不服气的明天继续来打龟。我说我们新社这个地方啊，是全国最难钓鲢鳙的地方，大家可能不信啊，跟大家讲一下，今天我们这个活动啊，从早上8点到下午6点，一共前后啊
有100多位钓友在这一块挑战啊，然后钓了多少鱼呢？大家请看啊。上午的时候9点16、9点20，依次上了2个像样的鱼，3.75的白鲢和8.25的花鲢。然后后面3个虽然也是白鲢，但实际上呢也不算免光哦。你看半斤7两8两，所以说今天这个空竿率啊98%以上。就问你们怕不怕？按照我们的规则啊，那个本来你是2根杆子都给你拿的，但是让1根啊。那个代替刘赛领奖的啊，好，谢谢。回去交给刘赛啊。好7斤半的白鲢就能够拿1根杆子了，你那条花鲢怎么钓到的？16斤半这么艰难的鱼情，也是感谢旁边钓鱼兄弟嘛，帮我们一起抽把鱼举过来了，然后运气好就钓上来了，还是有实力啊！来，先讲1根杆子，好，谢谢你。然后重点在这里，当当当当，全能钓手直通卡啊！你将代表我们湖南新社的钓友去挑战，去活捉老刘啊！告诉你啊，只要带点换洗衣服啊，钓具什么都提供，管吃管住。当然啊，最好开个车去，因为我们那边有很多礼品要偷回来。来，祝贺你！谢谢，加油！刘老师啊，加油！